生足大间的，房间也足济，你来甲我住，我互你好，我互你穿好、食好，吼，啊，你就唔免烦恼，你就免伫外口流浪啊。好，伊就招，即个太阳天伊就招，伊就许甲伊大做。若大做伙呢，哦，啊，即只是假货。啊，好食好诶吼，有鱼啊啦吼，啊食鸡肉啦吼，啊甲伊换新鞋，吼，啊甲换新衫新裤，算讲安尼感觉讲是毋是？伊无晓伊安尼伊诶人生伊就会使有一个较好诶改变呢？因哪亲像无遮尔顺势，是安怎？伊去食做久啊，有一个去食店，所摆穿新衫穿袂惯势，脱掉。眠床好好，倒袂惯势，倒伫涂骹，吼，啊伫涂骹咧，吐喙齿，吼，啊可能就是有一寡较无好诶惯势。啊，这个因为太阳天伊发达啦，厝内底有一寡使用人，使用人就看着讲，你看迄个，那什么人呢？个人骂呢，会听讲恁头家的兄弟，哎哟，毋知是啥物，这是啥物款的情形？哪会安尼？哪会遮个规矩拢毋好安尼？好，来，啥物人欢喜？即个人伊无晓，伊就是感觉这个好野人的生活，敢若过了无啥趣事。有当阵啊吼，就是。你惯势的生活是你落去，要叫你改，真歹改，吼，真歹改。总是伊无晓听到遮个话，伊想到的毋是伊家己安怎，伊毋是认为家己爱改，伊是毋甘伊的兄弟，互人伫尻川后安尼记记住住。是讲啊，这是我家己的代志，毋通互我的兄弟互人看落去，佫更加佫是伊的使用。所摆伊就甲太阳天翁仔某讲。毋过看我是来走好来，吼，就是讲莫影响到恁翁仔某伫咧即个庄仔头遮尔好个名声，吼，啊，我来去，啊，足多谢恁收留我，伊就要走，啊，太阳天足伤心足艰苦的，伊讲你要走会使，小等一下，我有一个，来，这是啥物？毋是枕头是啥物？来，毋是伊即个拄则你讲迄个骗着枕头，我甲你讲毋是枕头是啥物？鸡包会使，好来，佫有啥物？包袱仔，后来伊家己看一个足大骹的包袱仔，互即个伊无晓。伊讲啊吼，我无啥物物件通互你啦，这吼内底拢红菇粿，互你罗年巴肚枵会使食。